这里就是温斯洛古堡吗？偷偷猫哥哥。是的，妹妹，这里就是温斯洛古堡，一直往前走就是大门了。可是我才第一次进来古堡，偷偷猫哥哥可要保护我呀。那你下次记得带件武器进来哟，不然的话太危险了。知道啦，偷偷猫哥哥。哇，怎么第一个箱子就出了个这么贵的物品呀？有可能是第一局进游戏是福利局哦。偷偷猫哥哥，这个艾比球有什么用呀？对准前面的怪物直接使用，就会有几率捕获它。好像前面又有一个宝箱耶。妹妹，你是天才吗？怎么这么容易就上手了？嘿嘿，又获得一个价值1万的圆盘。我才不是天才呢，是因为有偷偷猫哥哥在。妹妹看到柜子时打开看看，有几率出金的。嘿嘿，哥哥果然没有骗人，竟然还是个黄金圣杯。哥哥，我好像跟物资撤离了呢。妹妹，你这是新手保护期，不用急着撤离的。啊？什么是新手保护期呀？难道哥哥不会一直陪着我吗？哥哥肯定会一直陪着你呀。前面是小门，我们先出去。好，那我直接出去喽。好像我记得撤离车的位置是在这边呢。妹妹，我的意思是出来将物资丢在大门，再进去找物资。哦，原来是这个意思呀，我还以为偷偷猫哥哥叫我走了。那我还是听偷偷猫哥哥的话，将物资放在大门前，然后再进去寻宝吧。妹妹，赶紧去将前面的小熊缝补。这个小熊怎么破破烂烂的？就让我来将你缝好吧。缝好后，小熊就会变得很可爱了，而且还会保护你哦。真的吗？那可太好啦。偷偷猫哥哥果然没有骗人，小熊真的好可爱。哇，妹妹，你找到一把火铳了，这可是一件防身的武器哟。哇，前面的就是能出大金的黄金宝箱，拜托了，金宝箱给我一个大金吧。哇，是价值5万的金苹果，哥哥我厉害吧？可恶的怪物竟敢伪装成我，试试我刚捡的火铳的威力吧。又找到了一个木宝箱，听说木宝箱基本都没有好东西。这可不一定，木宝箱里还能开出价值20万的凤凰金雕呢，就是几率有点小而已。哎，前面这个房间怎么有点奇怪？这里是特殊房间啦，里面的马桶有几率刷金色便便，但是也有几率被伪蛋附体。像你这样就是被伪蛋附体了，一直跳就能摆脱。太可怕了，我要走了。妹妹双生怨灵要出来了，赶紧使用小熊。啊？怎么使用啊？我不会。点击那个开始抱抱，快呀！完啦，哥哥，我好像被抓住了。被抓住就撤离不了了，都怪我，刚刚应该让你去撤离的。我不怪哥哥，我们下次小心一点就好了。